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初哥学投资，我是李国兴。分析科网股或者手机游戏股，我们要留意用户的活跃度，用户活跃度越高，反映手机应用程式越受欢迎。我们之前介绍过 DAU 即是单日活跃用户量， MAU 即是单月活跃用户量，我们只要将DAU 除以 MAU 就得出用户活跃度了。以手机游戏为例，用户活跃度数值越高，代表在一个月之内每日登入游戏的用户比例越高，反映游戏的使用频率是高的。大部分手机游戏的用户活跃度是在 0.1 至 0.3 之间，即是通常有一成至三成的用户每日都会打游戏机。一般而言，用户活跃度要有 0.2 或以上才算得上成功的。如果用户活跃度低过 0.1， 反映游戏已经处于衰退期。以腾讯其中一款大热游戏《王者荣耀》为例，在2015年推出之后， DAU 和 MAU 持续上升，直至2017年5月， DAU 呢曾经超过5400万， MAU 达到1亿6300万，用户活跃度是 0.33， 意味有三分之一的用户每日都打机。总结而言，用户活跃度越高，反映手机游戏的使用程度越高，数值要达到 0.2 以上才算得上成功的。